拜登自上台以来一直寻求提高太平洋地区威慑力的办法，而澳大利亚是他的一枚重要棋子。原本美国最为依赖的小弟是英国，但日薄西山的英国实在无力长期在亚太维持军力，因此澳大利亚就成了美国拉拢的头马。而澳大利亚总理莫里森先前更是直白地表示，若中国武力统一，澳大利亚会履行支援美国及盟友的承诺，言下之意便是会积极干涉台海。放眼全球，澳大利亚也算是开了先河了。澳大利亚目前拥有着不错的军力，海军、空军力量都值得一看。此外，澳大利亚可以为美军的行动提供基地和后勤支持，这也是美军非常看重的地方。澳大利亚国防智库理查·威廉斯爵士基金会研究员雷亚德和前资深国防官员汀布莱克在军事新闻网站表示，澳大利亚政府已经承诺发展远程打击能力，使之在对面远程攻击时具备有效的反击能力。但显然，该计划需要耗费多年时间才能完成，所以现阶段澳大利亚只能依赖美军的保护，比如接纳美军轰炸机的进驻，建立美军轰炸机基地。他们二人指出，美军 B-1B 轰炸机先前已有部署澳大利亚北部达尔文执行任务的经验，而让美军轰炸机队长期驻防达尔文，将能加强与澳大利亚军方的联合作战能力。澳大利亚甚至提出和美国一起采购 B-21轰炸机，但似乎有些天方夜谭，毕竟美国从来没有出口过涉及机密的战略轰炸机。由于中国火箭军导弹力量的发展，美军越来越担心其封锁太平洋的岛链上的基地在阵时已无安全性可言，因此美军也急于寻找更为安全的备用基地。澳大利亚是一个重要的备选方案。虽然达尔文市距离台湾4000公里，比关岛还远了100多公里，但对于具备洲际航程的美军轰炸机而言，依然是可以接受的。而中国的弹道导弹要攻击澳大利亚，则需要飞越多个东南亚国家，而且美军自认为中国能够打击澳大利亚的远程导弹数量有限，所以分散部署至少可以降低中国火箭军对于关岛基地的压力。而针对澳大利亚学者的此类言行，胡锡进表示，中国应该制定报复性计划，包括以弹道导弹攻击澳大利亚本土的美军军事设施。既然澳大利亚表态暂时敢提供基地给美军使用，那么他就必须做好本土被攻打的准备。中国官方媒体已明确表示中国的态度，中国拥有强大的生产能力，包括在局势变得高度紧张时，生产更多带有常规弹头的远程导弹，瞄准澳大利亚的军事目标。换言之，不要以现在的眼光去评估中国军队战时的爆发能力。澳大利亚前国防副部长、著名战略学家迪布表示，近期中国持续对澳大利亚的行动进行了严重警告，与1979年的中越战争爆发前类似。除了导弹攻击外，中国也可能采取其他手段，如派遣海军力量进入澳大利亚专属经济海域，威胁其海上能源平台等，来给予澳大利亚政府更大的压力。既然澳大利亚甘心做美国的马前卒，就要做好心理准备，迎接中国可能的各种报复，甚至是核武打击。美俄会晤刚结束，两军就在夏威夷海岸发生严重对峙，俄罗斯舰队甚至一度逼近美国12海里。美国和俄罗斯这次领导人会晤是冲着缓和两国目前紧张关系展开的。按理来说，尽管两国会晤结果并不理想，也不至于发展到对峙的地步。到底发生了什么？据悉，俄罗斯出动了大批海军力量直抵美国夏威夷，其中包括导弹巡洋舰瓦良格号、沙波什尼科夫元帅号以及大型反潜舰潘杰列夫海军上将号在内，共7艘主力战舰。俄罗斯海军这7艘舰船浩浩荡荡地接近美国家门口，准备搞一场大规模的军事演习，兴师动众地跑到4000公里外，在美国眼皮子底下搞军事演习。明眼人都能看出，俄罗斯海军是冲着美国来的，美国也心知肚明，为此紧急出动了海军埃森豪威尔号战斗航母以及3艘导弹驱逐舰和1艘哨兵级海岸警卫队进行围堵。至此，两军发生了严重对峙，局势非常焦灼，谁也没有先示弱的打算。俄罗斯这次是来真格的。从派出的阵容来看，俄罗斯太平洋舰队的主力军舰都参与了此次的行动，耀武扬威挑衅美国不说，也足以说明俄罗斯海军方面对美国海军时压根不怕，硬刚美国航母战斗群后便大摇大摆地走了。不过话说回来，美国人向来不讲信用，别看现在的美国有意向俄罗斯释放友好信号，但是不难看出美俄和好的可能性很低。此前拜登就公开表示过，俄罗斯是美国的敌人，美国诚意不够，普京不是不知道，所谓的缓和关系也不过是该国为了集中全部精力对付中国的一个战略收缩的计划之一，不然
普京不会刚下谈判桌就公然表示，世界上大多数的网络攻击都是来自美国的网络领域，美国向来希望打着航行自由的幌子到处挑衅，为此世界上很多国家都遭受来自美国海空军的频繁骚扰，就连俄罗斯也不例外。唯一的区别就是其他国家相比俄罗斯缺少了那份强硬的态度。美国不是来俄罗斯的海域挑衅吗？那俄罗斯也可以来一个以牙还牙，以血还血。俄罗斯不是吃素的，普京更是有仇必报的人，美国敢来，俄罗斯就敢出击。至于这会不会引起两国引爆军事战争还不好说，但可以肯定的是，面对美国这样无赖的国家，俄罗斯的强硬做法最有效。变相来说，如我国人所言，普京这次算是用心良苦了，用实际行动给中国上了一课。若中国能够像俄罗斯那样，估计美国也就不会肆无忌惮的来挑衅了。事情最开始是在6月21号，当时我国某短视频软件流传出一段长度约15秒的视频，内容清晰可见，一艘潜艇在水面上浮航行。视频一经曝光，很快引发全球各大防务网站全力追踪。很快，美国军方背景的海军新闻在网站中指出，这很可能是中国最新研发的水下隐身杀手039C 型常规潜艇。据了解，039型潜艇是我国第2代常规动力潜艇，于2005年完成首艘建造工作，并正式入列。外界普遍猜测，战斗力已经能够与俄罗斯的基洛级持平。而作为一款深度改良版本，这次曝光的039C 型则要神秘得多，直到2013年才曝光一些研发进度消息，可以说被官方是寄予了厚望的。早几年，网上曾有人根据曝光的消息推测，039型潜艇的头部安装有6具鱼雷发射管，其中2具为线导鱼雷，4具为流给声导鱼雷，或者是潜射型反舰导弹。此外，该改良型潜艇还拥有部署大威力水雷的能力，在战争时期拥有极高的战略价值。此外，尽管是常规潜艇，但是039C 型的噪音却得到了很好的控制，舰身采用消声瓦和减震浮筏，动力采用 AIP 推进装置，让其拥有极高的水下隐身能力。这一设定也常被外界称为大洋黑洞。需要注意的是，中国这一次将如此重要的大国重器曝光，这是十分罕见的事情，而且也透露出诡异。在今年5月份的时候，美军曾用卫星发现过中国相关造船厂的动向，其中039C 型潜艇的建造工作曾经被发现在湖北的武昌造船厂。然而仅仅1个多月的时间，中国就流出了039C 型的画面，而且从周边景象判断，应该是在上海，这就很有意思了。上海的江南造船厂因为003型航母的建造工作早就被外界国防机构紧盯，这个时候故意拉到上海来逛一圈，显然不像是正常的军事机密行事风格。对于这样的蹊跷，有台湾专家在节目中吐槽，大陆故意放出来的就是给你看，而且根本不怕你看。大陆的军事技术发展已经到了能放出来看的就不怕你看的地步，光是远距离看2眼外形根本不会影响到真正的使用，而放出来也是告诉你，我有这东西，你能怎么办呢？众所周知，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十分热衷于炒作人权等问题，对中国进行攻击，其目的也就是为了遏制中国的发展。近日，在联合国人权理事会上，又再次出现激烈交锋。美国鼓动加拿大等40国向中国发难，要求中国立即允许联合国人权事务高级专员入疆进行调查。很显然，这又是西方国家在赤裸裸地干涉中国内政，其中当属加拿大叫得最凶。据悉，在中方代表以及超过90多个国家以各自的方式发出反对西方以人权为借口干涉中国内政的声明以后，加拿大总理特鲁多又在渥太华召开了一场新闻发布会来作为回应。他面对媒体毫不掩饰地对中国进行指责，还试图捏造一些没有事实依据的歪理，来把干涉中国内政的错误行为合理化。值得一提的是，加拿大已经不是第一次在人权问题上对中国叫嚣，他们反华的程度估计与澳大利亚有得一拼。如今澳大利亚已经遭受了中国一系列的反击，而加拿大似乎还没有得到应有的惩罚，所以他们还在带头冲锋，在反华前线奋力蹦跶着。然而这次加拿大的行为显然已经惹怒了中国，我国外交部对此发出了罕见反击。在6月22号的例行记者会上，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要求国际社会彻查加拿大对原住民犯下的所有罪行。在我们印象中，中方发出这种呼吁确实是相当罕见的，这说明中国已经对加拿大没有过多的耐心。要知道，上个月在加拿大的一所印第安人寄宿学校旧址地下发现了215具原住民儿童的遗骸，
这无疑给加拿大种族灭绝又添了一剂铁证。既然加拿大这么喜欢调查中国所谓的种族灭绝，那我们就让国际社会先给他来一次彻底公正的调查。另外，我们都清楚，加拿大之所以敢这么嚣张地对中国无礼，那完全是仰仗美国在狐假虎威。因此，这次我国态度也非常明确，不仅要打加拿大这只狐狸，更要打其身后的大老虎。赵立坚在要求彻查加拿大的同时，还呼吁国际社会要敦促美国配合3个彻底调查。第一，就是美国既然如此关心病毒溯源问题，那就彻查美国疫情的源头。第二，美国那么重视人权，但因为疫情，美国死亡人数超过60万，所以要彻查抗疫不力的原因和责任者。第三，美国怀疑病毒源于实验室，那就彻查美国德特里克堡以及200多个海外生物实验室。毫无疑问，这3个调查层层递进，每一个都直说美国软肋。如果他们真的想了解真相，那就应该配合中国倡议的这些调查。但是我们知道美国不敢，加拿大也不敢，他们只会掩盖自身的种种问题，打着人权的幌子攻击我们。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必须要采取强有力的反击，才能让他们明白中国不是好欺负的。自从中国开始冒出崛起势头以后，美国就开始对中国进行所谓的围追堵截。在看到中国发展势头强劲以后，美国对中国的打压就更加嚣张。而其中最令人担心的就是美国进行各种针对中国的军事部署。以目前美军的挑衅姿态来看，说中美终有一战的说法并不为过。不出所料，近期在中国周边又传来了战斗警报。据韩联社最新报道称，日前韩国国防部连同驻韩美军一道向位于上庆北道新州郡的萨德反导基地运送相关的建设物资。当然，这并没有什么奇怪之处，令人疑惑的点在后面。据悉，当天蹲守在路边的反对萨德入韩的相关群众，随后遭到军方的清场，而后大批的神秘车辆密集进入基地，数量大约为20多辆。看到这里，我们不免怀疑，如果只是简单的物资运送，为何需要赶走现场反对萨德入韩的民众呢？而且距离上次的生活物资补给也才过去4-5天时间，这一切的指向似乎都只剩下了最后一种可能性，那就是美军向韩国增兵，部署萨德导弹。这并非空穴来风，而是有很大的现实可能性。前面韩国军方的反常表现就是一个例证，而后美国方面的报道也似乎露出了一些蛛丝马迹。我们知道，目前的美国正在进行中东的战略收缩，其中一个动作就是从中东地区撤出大量的反导系统，而这些撤出的导弹将很有可能被部署到中国周边。在美国看来，中国在亚太地区的导弹能力已经居于上风。另外，更加令人警惕的是，前段时间美国刚刚解除了对韩国导弹射程不超过800公里的限制，当时这一限制取消，就在亚太地区引发了轩然大波。有人表示，这一限制的解除就意味着中国内陆部分城市将会处在韩国导弹的射程之下。如果这次真的是大量的导弹入韩，那么就意味着在战时，韩国将有大量导弹对准中国内陆，并且没有射程限制。在亚太局势本就一触即发之际，美韩勾结升级的做法实在可恶至极。尽管不能100%确定是导弹，但可以肯定的是，这一行动一定是为美国对华围堵大框架所服务的。某种程度上也说明，美国已经将韩国置于战时打击中国的重要战略支点。不得不说，韩国甘心充当美国抗华桥头堡的做法简直是愚蠢至极。一旦中美在亚太发生战事，韩国的萨德基地必定是第一波遭受中国人民解放军打击的地方。到那时，韩国还能指望美国从中国导弹攻击下保护他们吗？结果可想而知。